Hello，Good day，大家好哦，我是 Ken 哦。所以我的 Zoom meeting 现在马上开始哦。所以我先介绍一下我自己，我是 Ken 哦，from CTM Marketing。所以这是我们公司的 website。我只来自于这个行业已经有13年了。Before that，我们也是做 marketing 的。所以我们公司有3大的产品啊，它是在 market 上可以帮你自动的去获客的。所以你看到这边哦有一个 Find List and Close Module 吗？就这个就是我们现在主打最厉害的产品。它是 daily 可以找到 unlimited 的 contact from Google 和 Facebook 的，所以这是我们 website， 我们拉上去看啊。所以通常顾客会面对什么问题？就是 listing 可能很贵咯，然后又是打广告的话拿到不精准，我们这个直接可以触达哦，找到很精准的人。来，我们用这个收费通常去 target high end 的 customer， 来doctor 啊 lawyer accountant 啊 factory 老板啊 high end 的 customer 都可以啊。所以它是直接可以 search 到的，等下我可以 search 给你们看啊。所以我们公司的3大 product 咯，第一个就是 AI 数字人咯，现在我们有很流行的，但是我们公司的数字人哦是什么数字人呢？我们公司的数字人就是这个怎样讲啊？最有温度的数字人哦，因为我们这个科技哦是最接近人的。所以你等下我开我的 sample 给你看哦，要是我不跟你讲，你根本是察觉不到它是数字人来的，你就好像一个人在那边录影这样子，这么的真实哦。所以这个都可以等下展示给大家看。So the second one 就是我们的这个 data search engine 哦，就可以 search 每天哦，可以 search unlimited 的 contact from Google 和 Facebook。这个我们真的建议各位用来拿 target 那个 high end 的 market 的，是非常有效果的。第3个就是我们今天的重头戏，就是我们的 WhatsApp Anti-Ban System。为什么我讲 Anti-Ban System 呢？因为通常的那个 WhatsApp 哦，它是会被 ban 的，因为可能是你们有用过的话，你们有用过 WhatsApp 的话，它会被 ban 哦。意思是说 when 我们blasting 的时候 blasting 了不多就会被 ban。现在 market 上所有的那种 software 或者是他们说的黑科技什么，任何的东西都是很快会被 ban 啊 ，because of 它不是官方的认证。我们这个叫做官方账号，我们的公司是 one of 这个 Meta official 的 partner 哦。So that 我等下会展示给你看，它是直接要在 Facebook 里面开一个 WhatsApp 的 account 的 Meta 里面，是完全要经过官方的认证才可以做这个 blasting 的东西的 ，OK？ 然后这个是我们公司有做过多少个 project， 然后有多少个顾客 certify， 然后这个是我们的 team members。先讲一下我老板 Mr. Steven。Mr. Steven 他现在是 handling 我们比较大的客户咯 ，because 他老板他通常就比较忙啊，因为很多corporate 也是我们的顾客，用我们的 API system， 还有用我们的数字人哦。And then 这是我，所以我是负责做 Ken 咯，我是负责做develop market 咯，就是不同的 market for target。让更加多人去知道我们在做什么的。我们在这几年来就帮助了很多的顾客咯。然后这个是我们的 team members， 然后这是我们的 testimonial 啦。然后我们的 office 在哪里呢？我们的 office 就在那个 KLCC 的铜牌，就是那个 Menara Ilham Tower， 就是 KLCC 的铜牌的那个Menara Ilham Tower， 以前的 Ampang Park 的正对面那边哦。所以我现在展示一下给你看，我们现在最厉害的这个Data Search Engine 哦，它是很 powerful 的哦。为什么呢？你可以看到这边哦，我们可以 daily search 很多的。来，我这边按 business 而已，连我按 add， 等我就可以根据我要的地方，so for example 我要的地方是 Petaling Jaya 啦，连我要的 occupation any occupation 都可以啊。我们就打不同的 occupation， 来我打 accountant， so 它就会出现整个 web 的 PJ 的 accountant 咯。所以它就很快的出来了，可能是少过1分钟。这些 listing 我们有什么用啊 ？listing 我们是用来 target 我们的 high end 的 customer， 我们就做 blasting 给他咯。所以变成我们整个有 automation system 我们就会自动化的去做咯。Daily 我们只是做一个很简单的 step， 我们只是 copy 我们的这些手机号，然后放在我们的 WhatsApp blasting system 就可以了。所以它可以大量的 search 每天是 search 很多的。所以我们是用了30秒，所以我们search到90多个，然后我们用可能是1分钟多，我们search到100多个。然后要是你这样search到，可能你坐着在电脑前面叫你们的 staff search 20分钟已经可以拿到很多的 contact list 了。等下我就开给大家看啊。所以这边大概是都40秒，有200多个了。所以我们的 listing 是很 solid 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这个 listing 我们不是用 master listing 我们是用什么？我们这个是用
不同的，我们是用这个是，因为 Master Listing 它卖给很多人嘛，所以很多人在用这，它是不够 solid 的，因为很多来 agency 啊，来做 banker 的 insurance 在用这 Master Listing， 但是我们的 listing 很 solid 因为它 out of the Master Listing， 它是在 Facebook 和 Google 所有做生意的人 ，for example 我 search 到这样多啦，它有 office 号跟那个handphone 号码的嘛，连我不要的，我只是要那个叫做手机号而已，所以我可以 remove duplicate， 要是有 duplicate 的话，我可以 remove 它 ，remove 了过后它就没有重复的咯，啊，65个 duplicate 的，然后我就 export 出去哦，抄出去它就变成 Excel file， 所以我这边就讲这个 premium data，OK， 这个是我们高质量的顾客啦，所以我们就 save 在我们的这个 desktop 这边哦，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的 desktop 这边有一个 Excel 的 ，sorry 啊，有一点多 file。Premium data 有看到吗？这个 file Premium data， 我们按进去的话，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的 data。任何公司名重要吗？不重要哦。OK，address 重要吗？不重要啊。这个最重要，这个是手机号码。但你看有 Office 号，我们不要啊，我们按一个 C， 然后我们按 A to 这个，我们 shut 它，直接一 shut 它的话，所以你可以看到这边哦，各位。它这边全部是手机号码，我们就拉着下，我们看我们一下子可以找到多少个啊？所以来刚才这样子一下子啊，所以这边下面的我就不要啊，下面的我们就不要，我们就可以找上面这些啊，一下子这边啊到这边一下子可能找到190多个等等到这边sorry 啊，不是190多，是900多个，所以这边嘛看到吗？下面这些我们就是不要的，我们通常是这样子做比较容易啊。Office number 我们拉这下，我们直接 delete 它，因为这个没有用了的，所以我们 delete 它。然后这些是手机号码，各位看到吗？我们就 save 在这个 file 咯 ，save 在这个 file 之后，我们在这边 copy 我们就去到我们的 blasting system 咯。这个是用来 target high end 的顾客是非常好用的，各位然后是 unlimited search 的，就是你们已经用了 master listing， 觉得 master listing 里面的 listing 不够 solid 的话。这个 listing 可以帮到你，因为它是 daily unlimited search 的。我们是算我们用我们的数学算法啦。Like 我们一天我们最少自己我们拼多我们找3000个 unlimited 你可以找多少个都 up to you 啊。等我们找一个星期5天工作，我们找了15000个，4个星期的话，我们找了60千个 contact 啊。一年下来，我们有720千个 contact。一年下来，我们有720千个 contact 约60千个 contact 乘12嘛，我们有720千个 contact 所以它到底划不划算呢？等一下我就 announce 说 ，actually 我们这个这么厉害的这个 product 它是从哪里来的呢？它是从我们是马来西亚的总代理马来西亚总代理 ，so that 我们这个这么厉害的东西它是从就是美国的 technology 来的，所以我们按进来，我们可以看它的那个多少钱OK， 它是多少钱呢？它保这是499 12个月，看到吗？499一年12个月499，我们就499 499，差不多500块啦，乘4.5 4.5的话美金大概是2200块左右2200块左右。然后这个是它的 fees for 一年的 fees 2245一年的 fees。所以这个是2245，但是我们会卖便宜一点OK， 因为我们出 volume 很多，等下给你们知道价钱便宜一点点OK。所以到底划不划算呢？2400我算到2045 2245除以我们刚才找出来的720千个 high end 的 contact， 一个 contact 是少于1分钱的是非常的划算的，而且是 listing 是很 solid 的。我们就建议你用这个去做了之后就是放出去放进哪里？我们的这个叫做 WhatsApp API， 所以这个是 WhatsApp API， 你可以看到整个页面就是这个是我们的 logo 你看所有东西有我们的 logo 的。刚才这个也是我们马来西亚总代理，看到吗？有我们 logo CDM Marketing， 所以是可靠的品牌。然后这个也是我们 CDM Marketing 的 logo， 所以这个东西很简单的。你可以看我们要 register 的时候而已我们要进去。Device 这边，我们一定要经过我们的 Facebook 看到吗？才可以register 到的。register 过后呢，然后我们这边就可以选择选项它是可以 send 嘛，然后我要 send 什么 template 在这边，
所以你看我们的 template 下面哦，我们会 create button 的。这 button 很有用啊，因为现在的人很怕按 link 哦，所以我们就是 create button 给他去，他可以 call us now， 可以 WhatsApp us now， 可以就是view 我们的 demo video， 或者是直接 visit 我们的 website 都可以哦 ，OK。然后这边就是放 campaign name 哦，来这个我们放 premium data 这样子啦 ，OK。等下我们就放我们的照片进去，等下我们就可以做 blasting 哦，它就是这么简单。但是我们的 blasting 是anti-ban system， 所以你说Ken 啊，这个会不会被 ban 啊？这个就不用没有在考虑的范围啊，因为它是不会被 ban。原因是你要给他每一个 message 给他钱的哦，所以这个整下会解释给你们听要给多少钱。所以它这个我就放回这个照片去，然后我就把刚才的号码直接配进来这边。我们有的号码全部配进来这边就可以了，所以所有的号码在这边，我们可以直接这样子配进来，你就可以做 blasting 了，就这么简单。除此以外这个 anti-ban system 哦，它还有 chatbot， 就是会自动聊天机器人，会帮你去 closing 哦，会去 filter 你们的顾客。除此以外，我们 blasting 那些我们今天 blasting 200个到300个出去，有 customer 所有的 enquiry 哦。他有 enquiry 过的哦，全部会在我们的 contact book 里面。意思我们的 contact book 很厚啊，里面有很多 contact。有 enquiry 过的，我们全部不放过。每个月的月尾哦，我们再做 retargeting 啊，再 target 他一次哦。所以你要留意，就是我们的 template 这边啊 ，sorry 啊，这边哦，你可以看我们的 template， 所有的 template 啊，我们必须要经过 Meta approval 的，一定要经过 Meta approval 的才可以的。然后我们send出去有 response， 有写什么的。什么的 response， 他们回答什么，或者是最后我们的 report， 他发出去多少个，全部会在这边的 ，OK， 全部会在这边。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整个 system 是很成熟，而且它是直接 link to 我们的 Meta 的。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的 Meta system 里面就是我们的 account， 这是我个人的照片啊。And then 哦，我们 after verify 了哦，我们帮顾客会 verify 了，你看这边啊 ，get 1000 daily。每天可以 send 1000个 contact 在这边，看到吗 ？Get 1000 daily business 1000个。所以我们要讲 verify 了，我们会叫你提交资料的。他 verify 了就是这样，这个是我们的顾客，看到吗 ？verify 了过后，然后他就有 business verification 在这边，是 Meta 里面然后已经 approve 了在这边，这个是 confirm 可以申请到，就是 get approve 啊。Then 我们要按进去看，你就可以看到我们的 API system 里面，它是这样子的。OK， 你们普通要 set up 你们的那个 WhatsApp 的话，你们在电话 set up 的嘛，我们不是，我们在 system 里面，所以你可以看到这边我们会 set up 我们的 let's say 我们的名字啊，这是我们的手机号 ，and then 我们的 bio 我们是做什么的，我们公司的地址，我们的 email， 我们的 website 全部在这边去 setting 的在这边去 setting 的，所以你要经过我们的 Meta 这边 control 它里面有 CRM system 是多人管理，意思说。原来你的那个 WhatsApp 账号是一个人管理的嘛？现在你可以给你的员工、给你的 staff 管理哦，因为他们有 customer， 要是有 response 哦，所有的顾客有回应，全部会在我们的这边 ，customer 有 reply 会在这边跟 customer chatting 咯，会 chatting 可以跟他们聊天全部，所以不是你一个人去manage， 你是整个团队去 manage 都可以的，用我们的 API system。除此以外，我们这个 system 还可以登录我们的手机版的，因为它是 cloud 的嘛。So for example， 我按我的 API 这边，所以你就可以大家都可以看到我们的 API 这边有我们自己的这个 login system 就看到吗？这边看到吗？有一个电话，这个是我们的 login system so 可以用手机也是可以，用我们的电脑也是可以咯，非常方便。到目前为止我讲的所有的东西，它都是用 API， 你可以问很好的，在坊间就是有3个公司在运行着、用着的、卖着的，所以可以跟大家讲一下啦。类似这样的 function 的，有第一个是你们有注意到，可能有听过的是叫 Chat Daddy。Chat Daddy 它是跑着的是12800块，12800块它是一样，差不多一样的东西是12800块。连这个东西呢是 for 1 year 12800块。然后呢，第二个公司叫做 Respond.io， 你们都可以去了解，差不多一样的东西卖着8800。好，等下我们卖多少我会让你知道OK，and then 这个东西
它是每一个 message 跟你算钱啊，每一个 message 是马币大概是0.42啦。但是你一天发100个的话，你不会 ban 的哦，它就是42块咯。你发200个的话，你就按你这样算咯，就省200个咯。我们发200个，我们就 get 到很多 response 啊，每天84块咯。所以你看我们 daily 发出去的我们的 customer 哦，都是很多的。他的 reply 我的 staff 帮我 manage 过后，然后就放在这边咯。所以它的这个是非常好用的。所以我们WhatsApp API System 等下我们有 Q&A 啊，在后面大家可以问我问题哦，所以关于这个东西的 OK。然后我们的 WhatsApp 的 Browsing System 大概到这边呢，因为我们有几个产品嘛。现在我们继续讲下去的就是我们的怎么呢？我们的数字人，其实你们有了解什么是数字人吗？数字人当然现在都是说 market 上很 hit 的，但是你要找到一个数字人哦，它是完全就是有温度的数字人呢。就是说我们为什么这样说呢？我们的自己的数字人哦，我们是自己的这个平台。我们是马来西亚的总代理也是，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的数字人跟其他的人有区别。什么区别呢？就是when我们的数字人就是说我们的数字人开出来的时候，它很像人的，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的成品哦，和我们的成品录出来的成品啊，它在这边等等啊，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的数字人 ，for example 这个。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的数字人这边，这个是 exactly 录出来的啦，所以它本来是讲这个这样讲的 ，OK， 所以开出来1、2、3、4、5、6、7、9，很好，1、2、109、1、2、3、5、6、7，写得很好，9的个时候，各位录的时候，它只是讲这1、2、3、4、5、6、7、8、9。之后它可以变成这样的文案，就是你要讲任何的东西都可以把它讲出来，而且是你要各位留意它的口型和表情是非常自然的 OK。 签租约合同看起来很简单，其实有很多细节是需要注意的，一不小心呢可能会让我们承担额外的风险和成本。所以今天告诉大家签约前必须注意的3件事。第一点，我们需要留意的是租约的期限和续约的条款。所以租约通常都是签一家个人是很自然的，哪怕我们有顾客，马来人的顾客 3, 4, 5, 2, 3, 变成这样子哦 OK。 Digital Human boleh membantu Anda dalam membuat pemasaran yang baik dengan beberapa kaedah seperti analisis pasaran。所以我们的数字人跟外面的数字人是不一样，我们是非常自然的，因为我们的那个整个 technology 啊是去到90多%的。除此以外，但是我自己也是有录，所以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像不像，然后给点意见啊 OK。所以我的在这边，所以我这边录是我在随便讲话也啊，随便讲什么对白都可以。对的，我们现在有好消息要告诉你，就是我们这个优惠是到现在为止非常有效果的，因为我们现在做的很多都是大。所以我讲了一堆无关痛痒的东西，因为我懒得去想对白，然后之后我就可以变成这样子的东西。给我30秒，请留意动作和表情，各位，马上解决你 WhatsApp 名下的4个痛点。第一，这个就是大家在烦恼着的，很容易的被封号。我们使用官方的认证 WhatsApp Official Account， 绝对不存在封号的问题。第二，批量发送，一次性我们最少可以发出1000封的 message。第三，顾客现在很怕按 link， 我们的系统有 button function， 一键可以直接触达联系你们。第四，自动回复系统，我们的系统有24小时的聊天机器人，自动回复，帮你日夜沉淀顾客。还在等什么？老板们，马上联系我们，安排免费的试用，谢谢。虽然说我没有跟你讲，你可能觉得我是在镜头那边去录制啦，而且它是整个东西是很自然。所以现在的 costing 哦，数字人的话，以前我们拍摄的成本会非常高啦。为什么呢？你要一个 team 去拍摄我们的东西。而我自己我是用这个数字人去打造我的整个
整个 TikTok 是拿到很好的效果，是非常好的效果。因为我每天就是坚持就是出一个影片，自然流量就拿到很多了。你们看这个就是我每天，但是很有新的制作，让我们换很多套衣服啊，要录制这样子就是制作很多。你看他们全部是自然流量来的，变成这些自然流量它就可以帮到我们去打整个 market 咯。我一个 video 录了我可以放在几个平台，放在哪里呢？Facebook、Insta 最少啦 ，Facebook、Insta。TikTok、小红书、YouTube 5个平台最少放在5个平台。所以你们这样子去算我们首先的曝光率要高嘛，所以我们要让人家知道我们在做什么的。你们这样子平均算就可以了，250个是很正常的。我这边全部超过250个，看到吗？这边看到吗？300多、600多，看到吗？300多、300多，我算它250个啦，一个平台啦。我刚才算了5个平台啦，每天的那个播放量我可以达到1250个人，就是有1250个人知道你在做什么的每一天，所以它的曝光率会非常非常非常的高。所以呢，我们用这个去打我们的个人品牌，去宣传我们的东西是非常有用的，因为我没有花过1分钱广告。各位，有些我们包款会包上来的，来这个63千，这个95千。当我们包上来的时候，这个就会带来很多生意我还没有算这个啦，我是算平均流量而已所以每一天你们想有1250个人知道你在做什么，你每天更新一个影片一个月30天过后每个月有37千人知道你们的行业，就是知道你在做什么。所以这个，因为我要找到这个答案我也是花了部分的钱去上课，我们去上课了解，我们才翻到怎样去。但是你要教我做的话，以前做的话，我觉得这个有流量一定没有的输的，因为流量就是可以转换变现的，有data is a king 但是以前你叫我做的话，可能我做不到，原因是为什么？以前我拍 video 就是我顾的我的表情，然后我的对白忘记了，我对白记得，我的眼睛忘记去看那个镜头嘛，对不对？所以现在我只要录制一次过的这个数字人我们录制了过后我们就可以一直使用。不要说各位，你们说你们做科技什么，我们的顾客打羽毛球已经开始就很好，1、2、3、4、5、6、7、8。打羽毛球它不是科技的东西，也不是很 technology 的东西，它都开始录了。为什么？因为它知道这个流量的重要性所以你们坐在前线的你们做 property 你们做 insurance 你们做富贵山庄也好，做不同的领域很多装修做 interior design 各方面的 education line 你们都需要录这个，因为为什么？你们录这个，你们可以 sharing 很多你们 knowledge 出去，可以达到很好的 response。我这个短短用了几个月时间我的那个粉丝量直接冲破18千不是说很高很高啦，各位，但是就是说我从一个没有经验的人就是这样打造的话，我们也是可以做到18千的流量。这里问我看到底这个变现了没有？我是变现了，再变现很多顾客了。为什么？因为顾客就是相信我讲的东西，而最后我们有给了一些专业的意见，最后就成交咯。因为他就是我们的 followers 嘛，所以我们成交他会比较容易的，而且是留意各位，打造个人品牌是由头到尾我没有花广告费，而且是顾客自己找上门。顾客自己去找我的，你明白吗？就是他看到我的电话号码，他会去联系我，问我东西，然后最后就成交咯。这样这个东西不是变成我们是做一个很好的营销嘛？因为这个就是营销的魅力，我们不用说要给钱打很多钱广告什么什么这样子。要是这个的话，以前的话我可以回答你有没有坏处？做这个账号有没有坏处？有坏处花很多时间去拍摄以前的话，而且是你要一个团队去拍的话，你要成本。然后在我们这个数字人的整个 package 里面包括怎样制作整个数字人，它的成本是低到你没有办法想象的，是很低的。在以前的话你要做一个这样的账号你每天要放一个 video， 你自己想你放一个 video， 我不要算你多啦，你一个 video 人家帮你拍的话包买剪辑人家算你最便宜130块最便宜的OK， 每个月OK。
这个都很难找到的。其实 OK，standard 我们一个是150块的外面，那我们找30天的话呢，你最少要4500块啊，这个东西4500块去打造可以吗？不懂有没有效果的，叫你4500去打造，每个月给4500，这样你一年要给多少钱哦？4500最少啊，我说最低最便宜的，你要给一年的话，你要给54,000去打造你自己哦，你到底可不可以回本？但是现在用数字人，因为它的成本很低，而低到只像你难以的想象，所以这么低的成本之下，要是我们去做这个东西的话，它就会拿到非常大的结果咯，因为我成本低吗？我就可以批量生成咯，这样我成本低嘛，我就拍多几个咯，拍多几个 video 咯，所以就拿到很不错的流量咯。这是我自己做了，是重新的 sharing 给大家，希望可以帮到大家。要是在座的各位还没有开启 TikTok 小红书的话，赶紧马上就要开启了，因为里面的流量是免费的流量很多。我们这个东西我们不懂，我们也是要给钱去上课，上了很多课程过后啦，得到最后的消息，我们才知道要这样子去做的，也是踩了很多雷啦。因为有些咕噜又可以，有些咕噜不可以啊。所以我觉得免费学ling就是你不用学什么咕噜，你只要做你的数字人，每天发一个影片，你的自然流量就会上的。OK。不要说帅不帅哦，就是你的那个内容哦 ，content 重要的话，它就会拿到很好的结果的。这个是我在这边找到的一个答案，而且是成功的变现了哦。它是整个东西在我们的数字里面，我们有数字人的 login system， 这个是我数字人，你看我很多形象的 ，OK， 所以这是我们的系统，所以我们的系统就可以帮助你去制作数字人，而且是很快的。快到怎样呢？来，你看我们制作的话啦，我们制作一个数字人呢，它是很短的时间就可以制作出来的 ，OK，because 有剪映啊，有做 CapCut 啊，你们有做剪片的那些底的人哦，会更加的快去掌握这个技巧。但是我们没有那个 technique 的话也是可以的，因为它不难做，各位，它不难做，它就是一个布景，然后就是拉下来就可以做到了。或者是你们不介意的话，我现在就做一个短短的给你们看，它是非常简单的哦，所以希望大家就可以在里面get 到 something 咯。还没有我在鼓励我也不是小红书的老板，我也不是 TikTok 的老板，为什么我要鼓励大家？因为大家进来这边的话是要找方式去做 marketing， 怎样去做好它，或者是去学习嘛。这样有些人说Ken 啊，你要露脸吗？这样我不要露脸哦，我不要露脸，我可以做吗？这样我不要露脸，但是我觉得这个蛮 interesting 的话啦，但是我不要露脸可以没有？这样你不要露脸可以啊，不要露脸的做法哦，来，这样我们这个是没有露脸的哦，这个人新加坡。 Sell your condo fast in city and neighborhood. Prime urban living. Turnkey ready. Investor-friendly features that sell. Stunning views and location steps from landmarks. Transit, parks, shops. 这是我新加坡的顾客说他没有露脸，他也是照样可以达到流量啊，因为人家是看他的 content， 看到这个很可爱的这个avatar，说你要露脸跟不露脸有两个做法咯，你不露脸有不露脸的做法，露脸有露脸的做法哦 ，OK， 所以你看我们做这个数字人啊，有再学一下，因为已经会学了的就不用学了，但是要是觉得很陌生的话，这个东西到底是怎么样做，还会不会很难做的？所以你可以看我马上做一个东西，马上做给你们看，你们就知道它会不会很难做？它会，但是不会很难做，因为原因就是我们这个东西。我们做的时候，我们知道我们是怎么样去做，因为你们平时可能是你们没有那个人去教你们，我们的整个东西里面有教你们怎样去做的。来，我随便选一个背景啊，我这边选一个背景，我可以选一个这样的背景，我选了一个背景过后，我就拉下来，这是我的背景，然后这边这个就我再加我的数字人，它就变成之后就抠图出来就搞定了。然后当然你要上一点字幕啊这种哦，所以你看原来我就很慢的可以做出来一个 video， 现在我就把我这个拉下来这边，你看吗？大概是这样子，然后我这边调整那个 size， 我要用直的 ，OK， 所以这个东西全部会在我们的里面，我们有一个 login system 会教你去学习啊 ，OK。等下你们先别走啊，因为你们今天有收到一个东西啊，等下我给你看一下。
今晚朋友哦，我们会送你一个这个 DeepSeek 的天书哦，是免费送给你们的哦，里面有130面哦，103面是教你怎样去用 DeepSeek 做到很好的 content 的，这个是会送给你们的，等下留守到最后哦。OK， 所以你可以看到这边，我这边的话，这样的嘛，首先你看到我的人在这边，然后呢，你就可以看到我这样抠图咯，我就随便这样子抠图啊，这样抠一下。然后我有点轻的颜色我不要，然后可能我放在这边这样子，放在这边 ，and then 我可能再加一个字幕在这边，加一个字幕在这边。所以后面的背景我是 property， 我可以 property， 保险的话我可以做保险题材的背景啊，来 KLCC condo 啊，来我们会放哦 luxury condo， 所以你可以放不同的东西，对吗？所以你可以这样放。再放一点字在这边，就很快的完成。但是你说，这个真的这么快吗？真的这么快啊？所以这个科技的话，以前我们很难啊，因为上字幕各方面的东西很难的。那这样子，然后我们要放 sticker， 我们要放一点 sticker 下去。我拿这个比较好玩啊，因为它是 Pro 的要额外给钱啊，那是很多东西玩啊。OK， 等下我放 Like and Share 那边，看到啊。然后可能再放一个音乐，这样子就是一个 video， 就是这么简单哦。有兴趣学习的可以联系我哦。所以数字人的话哦，它可以每天批量的生成影片。你以前要生成一个影片很难，现在是很容易，只是一个我自己啊，以前录整个东西包括剪辑啊，用4个小时，现在我用20分钟以内可以做完整个这么完整的。来，我刚才做的这么完整这个 video 啊，我再看一下，给我30。这个 video 啊，就是用20分钟做出来的哦，是非常的快的。所以除此以外呢，因为我知道现在是 AI 的年代嘛，所以在这边我们还有一个 AI 的东西是什么呢 ？for 不同的有不同的领域啊，这个 for example 我们有property industry AI masterclass 或者是 insurance industry for AI masterclass 不同的领域的，我们都会教 AI masterclass。所以我们在教学里面会教你们什么东西呢？很漂亮的东西，全部会在我们的 AI 这样子去学习啊，所以看，首先我们看这个屋子啊，任何的 product 都可以这样子啊，一个屋子，这个是我随便在网上导入的一个屋子，所以我们这样子的话，登出去 Facebook 啊 Insta 当然是没有人看咯，对不对？我们不会动到这个东西，我们可以把它变成这样子，马上去片，可以变成这样子啊，说它这样子，然后变成鸡。所以这个是我们用来吸眼球的，就是放在我们的 page 啊，是引起那些顾客的观看率，这样子去把我们的 view 全部提高的。OK， 这样做不同的生意的顾客啦，for example 这边我 property 的，你看这些图，我们倒得下来，它是不会动的嘛，不会动的，全部图不会动的哦。这样不是你放上去只是图片，那样只是很 boring 吗？所以我们要将我们的事业整个事业去用 AI 去投入去做，就会做到很漂亮，而且是很有效率的东西出来，它就会变成这样子的东西，看到吗？这个会在我的 AI Masterclass 里面可以学习到这个东西啊，在我的 AI Masterclass。现在你教我告诉你，全部是照片可以变到这样子的东西，甚至我们要用很厉害用 AI 的话，我甚至只是打几个字，它可以出现到这样漂亮的东西。这个东西世界上没有的，是我自己创作出来的。OK。看到吗？各位有 quality 吗？有水准吗？想学吗？这个东西你们学了对你们很好的，就是说你们普通的话，你们就是说，这东西，这样子，这东西我要讲我的产品，我可以用谁讲？我可以用，我不要用露脸，我可以用其他的人讲，
我可以用这个人讲， Looking for trusted and reliable domestic helper services in Malaysia. 用我的数字人讲，我也是可以用我的数字人去介绍我的产品。 The Estee Lauder Companies Incorporated is an American multinational cosmetic. 这个你要他讲华语都可以啊，你要他讲马来文都可以 ，OK。And then 我们做动画方面，我们有什么很漂亮的东西，你可以做动画，我们可以做到这样子，图片而已，不会动的哦，不会动哦，到图片而已哦，这个也是一样。差不多，可能所有的地方的教学都可以，要让你用阿瓦达去介绍你的产品，可不可以？可以做到这么漂亮、这么 high end、这么 quality 的东西啊！可以， Welcome to the AI Brainix Masterclass where 这个就是我们制作的。 creativity meets cutting edge technology. Learn to revolutionize content creation in 4 key ways. First, transform text into stunning photos and videos instantly using AI-powered tools that bring your ideas to life. Next, design dynamic animation avatars, customizable digital personas for engaging storytelling. Then, clone any voice with AI precision, adding authenticity to your projects in seconds. Finally, craft professional explicable videos effortlessly, blending visuals, voiceovers, and animations for maximum impact. Whether for marketing, education, or entertainment, master the tools shaping tomorrow's digital landscape. Enroll now and unlock the future of storytelling. Don't just imagine, create. Join the AI Brainix Masterclass today. 这个我们的 AI Brainix Masterclass 这是我们的 Masterclass 里面就可以学到很多漂亮的东西，所以你们看到你们的会制作这些东西会给你们整个行业可以带来很大的冲击啊！因为什么呢？你们自己留意你们现在在的行业里面啊，没有人会做这些东西啊，就是没有人会做啊。来，我们自己有做这些恶搞啦，我自己的脸我可以变脸，就这是来自的你说不同的东西。我们今天有顾客，我们自己的顾客，他好像要做一个来比赛的东西，等下我们就可能做一个不同的东西给他看。这个是太极的，所以可以给你们看一下这个 OK， 它是功夫的 OK， 可以讲话意思。这些东西全部是用 AI 做的，所以试想一下，你们有这个 knowledge 的话就可以帮到你们的事业，就是很好咯。因为为什么呢？因为现在的人我们要 eye catching 去吸引人家的。你怎样去吸引人家？就是用 AI 去吸引因为我们 AI 可以写我们的很好的文案，写一个故事出来，做一个 storyline， 全部都是可以用我们的这个东西做的。你看我们的 property 的话，我们可以做到。有些顾客说，你帮我创意一下，丢一个 video 给我，丢一个照片给我。他说，我丢照片给你，可以这样做嘛？所以他就会做到这样子的东西哦。今天我的 property 顾客只给了一张照片，叫我用 AI， 所以这个是用 AI 去做的哦，它会变成这样子啊。我的顾客，他给照片我一个，可以看他的这个尺度伤害。等一下把那个就彼此来，你们去，我们现在找这些人你要找这些人才去做是很贵的全部可以在我的那个课程里面学习。我的课程里面很多东西学习全部都是在我们的 login system，because 我们有 login system 的，你要继续看嘛。来，我自己有恶搞啦，这个是我自己用 AI 做的照片，一个照片而已，它可以变成这样子。看到吗？这些点击率会很高，不同的东西。来，你们有 product 的话，你们自己有产品，你们的产品可以变实的。产品讲，它是死的可以变成这么漂亮的东西，全部是在这边，看到吗？So 还有就是说，你看车，一个照片它是车而已，它可以变到这样子。
或者是这样子，全部是说不同的东西，我们都是用 AI 做到非常到位的。那我自己会，因为我要抢流量嘛，我知道流量也是 king 哦。我们登有些是登我们工作的时候，来我有些我是登不一样的，来有这个是我的照片啊，用 AI 做的，然后我可以变成这样的东西。对吧？这些是翻译的啊，都会在我的课程里面教你怎样去做。来，这个只是一个照片嘛，你可以看我变成讲，这些效果以前要花很多钱才去学到的这个我们叫做很高质量的动画哦，全部现在 AI 可以做出来哦，所以变成你整个东西哦是很 solid 的，因为你学会做很多东西哦。来，这个 We've trained a model called ChatGPT, which interacts in a conversational 做吧，你要学吗？就是讲话这种全部都可以哦。所以你可以看我们整个东西是很 fulfill 的。所以现在你可以看我自己本身啊，后面介绍我这个 Ken， 说我在不同的领域哦都已经被邀请去，就是他们拿了我们的不同的产品去邀请去去赋能给他们怎样去用我们所有的东西，这些都是我所有的学员，所以我自己就是陪跑啊，超过就是有300名的，最少有300名的学生的，就是教他们怎样去做，全部是在这边。好，所以我们加入我们的全部是我们的 Premium Member， 我们的这个 course 是终身的，就是终身 update 的。你有什么可以在我们的课程里面看看，这是我们成功的效果，我们的顾客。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就是受到各界不同的行业的青睐啦，因为我们自己本身有给到那个 value 是全部学员用到去打造他们个人品牌啊，都是非常成功的。刚才就是用我们的东西，所以我们讲到这边我们大概到现在大概是 Q&A 的时候，我大概就是讲一讲我们的4个配套不同的东西。第一个就是我们的 Global Data Search Engine， 就是这个搜索引擎搜索引擎，要是因为我们本地服务嘛，我们本地服务我们便宜45块，是2200的。然后但是你的收费有任何的问题，我们很快的帮你解决。要是你在美国买的话，因为这是美国的科技嘛，你可能要等1天因为有时差嘛。然后要是我们的话，我们会马上帮你 set 的问题因为我们就是在你打一个电话，我直接进你电脑，就是远程操控就帮你解决问题了这个是1年的Unlimited Search 所以刚才说720千是说少了，是 Unlimited Search 的然后 Facebook 和 Google Unlimited 的 Contact。 1 year 1年的 License Fees 这个是1年的 License Fees 是国际的，你全世界都可以 search 不同行业的，全部都是在里面然后第二个就是我们的 WhatsApp API System， 就是官方认证你们可以 compare 的，刚才我跟你讲3家嘛，一个是 ChatDaddy 12800，一个是 Respond.io 卖的是8800。我们现在因为我们就是顾客介绍，顾客很少去打广告，我们可以卖到把那个价钱按到下来是6800而已yearly 的 setup fee 是最便宜的。然后我们是一样的方式，每天最少可以 send 1000个 message Meta 这个是 Meta WhatsApp account 是 ND-Bank System 来的，一年的 license fees 这个 for 我们国际哪里都可以 send 的 OK。And then 就是我们的数字人，说数字人的话你看这样的数字人的话我们是讲2800，包括拍摄，是拍摄什么呢？要是在KL 的话就是价钱在外地的话就要调整一下啦 OK。所以你看我们帮顾客拍摄我们就用力不仅帮他拍摄这个东西，所以这个我自己也是有拍啦，是我顾客拍摄，所有的顾客全部拍摄在这边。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自己顾客拍摄的很多个不同的形象，我们全部在帮顾客拍很多个形象，看到吗？全部很多个形象，全部帮他拍到好好的这包括拍摄2800，我们现在给你原本是已经很便宜了，原来是28002800除以30个 video， 所以2800原来的价钱是除以80个 video， 也蛮划算的，35块一个 video。但是现在我们就是给你们 first try 的话，我们直接给你用很够用的，我们给你2800一样给你120个 video， 各位一个 video 才23块，所以是非常便宜的
这个是非常有效果的。所以这你们拿来打造账号，来我这样子去打造这个 TikTok 哦，肯定是可以拿到效果的。因为你问一问你们自己个人啊，到现在为止哦，你们的行业哦，你说头部的账号啦，有没有超过10个？就是做到很 top 的啦，没有吗？所以我发要到一个问题就是哦，你们不要等了，因为为什么呢？我发要到一个问题很现实的，因为我起了这个号不久嘛，然后拿到不错的成绩，我去问导师嘛，诶，为什么我这样快起号可以拿到这样好的效果呢？他给了个我觉得这个原来是很 normal 的答案来的。他跟我说，你现在你这个行业都很少人去打造，当你打造的时候没有人去做吗？所有的流量哦，他就会推给你啊，因为做的人少嘛，然后用户多嘛，他就所有推给你哦，所以一直上涨哦，所以你看到会很兴奋的，因为这些 followers 哦，你超过1000个哦，你在 TikTok 可以开 live 卖你的东西哦，讲你的口袋也是可以 sharing 你的 knowledge 都可以。你在小红书还是免费的流量，所以不要等了哦，这个要尽快的开哦。这个我没有赚钱的，这个是介绍给你们，要尽快的去打造你们个人的品牌，因为这个东西现在就是没有人做。等你要做的话，你们就慢了过后，就好像 Facebook 这样子。你们现在你们的广告是不是放 Facebook 啊？放 Facebook 是不是完全没有效果啊？原因已经很多人做了。我说 property agent 也好，insurance agent 也好啊，每一个 agent 都在 Facebook 那边放着同一样的东西。说他没有那个辨识度，他不懂啊，因为太多了。说你没有流量，喂，你现在做的话，你就是头10个人，就是马来西亚的头部10个最 top 的流量。现在赶紧马上做起来，而且是很容易做的这个东西，只要用我们的这个数字人就可以完成了 ，OK。然后之后就是我们的 AI Masterclass 哦，我们 AI Masterclass 就包括所有刚才我讲的所有的 AI 的东西，做到这么漂亮哦 ，Lifetime 哦还是 Lifetime 哦，880块而已。这个我的报名的人数已经多到满了，为什么呢？我可以证明给大家看的 ，OK。因为我有做线上课程嘛，我线上课程蛮成功的，我们就去打广告，然后就去教他们做不同的东西，全部在我这边。所以你可以看到做数字人啊，做我们很漂亮这个 3D animation logo 这种这样漂亮的 logo 啊，这种漂亮的，我全部教哦，在这边哦。所以你看哦，因为我的学员已经很多了，全部是就是我们的 testimonial 啦 ，OK。and then 这些我的学员学了过后啦，他讲 Mabel， 很高兴看到你的进步。回顾一下，你参加课程之前的情况是怎样的呢？以前呢，我是一个家庭主妇，几乎呢我没有任何一个技能，甚至连电脑我都不会用。我理解。那么上完课程后，你有什么感受和变化呢？后呢，我很惊讶的，我发现我自己已经掌握了利用 AI 制作影片的技巧，让我感到非常自豪。这真是太棒了！接下来有什么计划呢？我开始也接到生意，同时我也是发现我自己的创作而赚钱的能力，这让我意识到自己的价值。这是个了不起的发现。你有没有考虑开启其他的项目呢？是的，我现在已经开始副业了，毕竟我现在也不需要跟我的老公拿钱。因为呢，我也意识到我自己的价值，顾客也很喜欢我的作品，这也让我非常开心。我为你的成就感到骄傲 ，Mabel。如果你需要任何帮助，记得随时找我。非常感谢你 Ken 老师，你的教导呢，对我来说呢是意义非凡，你也改变了我。所以 Mabel 是其中一个学员哦，就是你看我们有不同的学员哦，都是用这个东西，他自己做也是可以省了大笔的钱。连他要是帮人家做，他是赚钱。Mabel 的话，他现在很多 job 的，因为我们有时 job 我们做不完，我是 pass 给他，然后他自己也去出去接 job， 变成他很多 job 了，拿到很不错的收入啦。我有问他，平时他是做 part time 变成 full time， 现在在家里做啊，差不多平均啊6000到8000左右咯，平均的。很高兴看到你的进步。在我们开始这是我们另外一个学员的时候，你对自己的能力和前景有着怎样的看法？导师自从我在做访问的时候，对你还比较部分，我一直拒绝自己的能力，缺乏自信。我理解你的感受。那么上完课程后，你有何感想？上完之后，我发现到我自己能够完全的掌握利用 AI 制作影片的技巧，尽管之前是一无所知。你终于发现你自己的技能，接下来的情况怎么样？现在我学会了 AI 制作影片，并通过你的指导和你送给我的营销软件，一个月平均能接到10到6支影片的订单。
每次影片至少拿到900块，每个月收入至少增加了3000块。我已经决定半年后全职投入这个领域，让自己的收入持续增加。你的决定非常勇敢，我为你感到骄傲。你觉得这个过程对你的自信有何影响？随后的这些真的让我从无能变成特别有技能的人，让我发现了自己的潜力。现在我充满了自信，因为指数给了我力量。我很高兴看到你取得的成就。如果你需要任何帮助，记得随时找我。非常感谢你，TK老师给的指导和支持，对我来说意义非凡。所以他们都很高兴看到你的进步，他们都是通过我们的整个东西拿到非常好的成绩，所以你要自己个人去用 AI 去做也是可以 ，then 你要去团队去做也是可以，就是接 job 也是可以，或者是你自己的个人的 IP 你要做好它，就是用我们的 AI 的东西哦。所以现在你看到我们整个东西哦，就是非常的4样东西里面啊，就是整个是 totally off。你可以看我们是帮你们打造哦。整个是自动化的系统的。首先我们说 Global Data Search Engine search unlimited 的号码，然后用我们的 WhatsApp Meta 去发送，变成一个自动化的营销系统哦，这是很重要的，因为我们的顾客每天他就会自己进来了。来，我们的顾客我刚才给你看的 daily 它都是自动进来的，很多顾客就是 enquiry 自动进来的。因为我一天是开3场 Zoom 的，现在是第3场了 ，OK。所以每天都开3场 Zoom 的，因为我们的人流就是这样子来哦。就是这个我们说的我们的这个自动化系统，就是我们的 Global Data Search Engine， 还有这个 WhatsApp。你 WhatsApp 不会被 ban 的话，你就可以拿到很多顾客。要思想一下，现在 market 上很少人能够很顺利的 send 到 WhatsApp。要是你能够 send 到 WhatsApp 的话，你的生意将会直接爆上来的，因为人家 send 不到你 send 到嘛，全部人会收到你的 message 哦。你明白我的意思吗？这个就是我们要赋予教你们怎样去做的，然后之后就是用数字人去打造个人的品牌，然后再用 AI Masterclass 去加强你们整个东西哦。我们就是说比较全面性的 exactly 帮你们的公司去打造你们整个公司的或者是个人的品牌哦。OK， 所以画到这边哦，现在是 Q&A 的问题哦，但你们等下记得哦，就是WhatsApp 我的电话，然后我会送给你们这么 DeepSeek 的天书。所以我的 presentation 到这边哦，现在我们是 Q&A 的时候哦，有问题现在可以开始询问啊，谢谢。